记者陈梅英台北报道，根据 Trend Force 光电研究 With You 最新数据，从面板产能供给面积的地区别来看，2017年中国将正式超越韩国，成为大尺寸面板供给面积最大的地区，台湾则以市占率 29.8% 居第二。在中国多条时五代线产能陆续进入量产后，预估2020年中国地区面板供给率将朝 50% 迈进。With You 资深研究经理王静一指出，中国在政府资金挹注与拥有广大内需市场的优势下，吸引各面板厂积极在中国地区投入面板新厂的扩增。然而，三星显示器于今年在韩国减少一条七代线产能，加上过去几年与乐金显示器皆持续收敛在韩国的五代线产能，使得2017年中国地区在全球大尺寸的面板供给比率达 35.7% 居冠，其次为台湾的 29.8%， 韩国则下降至 28.8% 位居第三。相较于2016年韩国为 34.1%， 中国 30.1%， 台湾 28.9%。 2017年全球大尺寸面板供给地区排名重新起排，受到韩厂收敛产能影响，2017年全球大尺寸面板产能面积估达 2.47 亿米平方，年增长仅 1.3%， 为近两至三年增幅最少的一年。随着2018年至2020年将有六条十五代线产能陆续开出，包括京东方合肥、华星光电深圳、乐金显示器韩国霍州、京东方武汉、界显示产品公司广州以及富士康威斯康星厂等，将带动产能面积快速增长。预期2018至2020年大尺寸面板产能面积成长率每年将以 8% 至 9% 的速度增加，至2020年总面积将达3.18亿米平方。不过，由于十五代线玻璃面积约为8.5代线的1.8倍，当时五代线新产能陆续到位，预期面板产能供过于求的风险将再次加剧。With You 观察过去几年大世代面板产能去化的轨迹，多半仍是仰赖刺激更多大尺寸电视需求，因此当时五代线产能大量开出后，面板厂也需要将65寸以上等超大尺寸面板作为主力产品销售，并引导消费者将需求转至65寸以上的电视。在去化产能的压力下，拥有十五代线的面板厂势必将面临削价竞争，而随着十五代线的竞争白热化，部分较小世代线的发展也可能受影响，如目前主力生产65寸的六代线或生产75寸的七五代线都可能面临直接竞争，压缩利润。With You 指出，目前部分面板厂为避免庞大财务压力，并未投资时五代线，未来面临世代线之间的竞争，产品组合的快速调整仍是各面板厂能否安然度过供过于求冲击的关键。